我想啊，这会儿肯定有人得说，你瞧瞧人家的战士多坚定。其实啊，您想错了，城里这帮子人呢，他十顶十十个心的是文盲。您别说这汉满蒙文了，俄国和波兰的文字啊，他们也看不懂，你还拿纸写信穿在箭上往里射，我估计啊，射进去那些纸啊，保不齐啊都让他们吞了充饥了。看古迹讲故事，您好，我是昆仑刘石。上文书啊，咱们说的是乌扎拉村之战，这清朝的军队啊，在东北的黑龙江沿线和来犯的哥萨克骑兵，也就是沙俄远征军打了一仗。很可惜啊，这一仗咱们打输了。清朝政府啊，也处置了当时的宁古塔章京海瑟，也就是这场战斗当中清军的最高指挥官。乌拉扎战役啊，对清朝而言还是积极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自这场战斗以后，沙俄的远征军虽然获得了胜利，但是他们也认识到这黑龙江沿线呢，它不是无主飞地，这里的人民啊是中国人，是受中国政府保护的，这里的土地啊是中国地，世世代代都属于中国领土范围之内。通过战争，他们虽然了解到中国军队的战法呀是很落后的，动起手来啊，即便是以少胜多，他们也能全身而退。但是他们发现中国军民的这英勇气度简直是让人惊讶，面对炮火来袭啊，骑兵仍然能够挥刀冲锋，即便是先头部队倒下，后面的骑兵也会蜂拥而上，让这些勇冠东欧的哥斯克骑兵这下子可是吃惊不小。并且呀，他们还发现并不是像传说中的那样，中国军队只有刀矛弓箭，清朝军队不但有火炮台杆这些重型火器，也有火铳和火绳枪，不但如此，还有相当的射手配置了快枪，和他们手里所用的随发枪是一样的。所以这支向东扩的俄罗斯远征军在之后的几年里就龟缩在雅库茨克城，很少，不能说没有，在西饶我松花江沿线，那个盐贩子哈布罗夫在松花江上游所建立的雅克萨城寨这会儿啊也已然荒废了。那么在这场战争当中的侵略者的头子哈布罗夫的结局又是如何呢？这家伙因为和同僚不和，在顺治十年的春天就被调回了莫斯科。到了莫斯科以后啊，他倒是很受欢迎，因为他是所谓探险队的英雄啊，为沙皇掠夺新领土的开拓者。于是啊，这沙皇枢密院的御用文人吹捧他为俄罗斯的英雄，并且呀，受到了沙皇阿列谢克米哈伊洛维奇的接见，还被授予了贵族之子的称号，被封为了军役贵族，沾满了中国军民鲜血的侵略者头子在他们的国家却成为了民族英雄。这俄粉啊，可以去瞻仰一下他的塑像，就在黑龙江的对面，乌苏里江东岸与黑龙江交汇的地方有个小城叫伯利。这伯利啊是中国人的叫法，现在的那个地方啊已经改名字了，叫哈布罗夫卡。那么之后接替哈布罗夫指挥这支向东远征军的指挥官又是谁呢？这个人啊，虽然也效忠沙皇，但是说起来啊，他倒不是个俄罗斯人，他是个波兰人。说这些没有用，因为在这个人心里啊，国家和民族的概念并不深。对喽，他是一个哥萨克。咱们在这个系列的第一集小片里啊，不是已经说过了吗？这个哥萨克呀，对于民族国家没有什么认同感，只有一件事能让他们认同你，那就是利益。说他们是效忠沙皇啊，还不如说呀是沙皇用钱打动了他们。这个人的名字呀倒不长，叫什么呀？叫斯捷潘诺夫。我喜欢他啊，您瞧这名字多好念啊。我喜欢他的原因还有一个，就是后来呀他死中国了。接替了哈布罗夫的领导权之后啊，这个斯捷潘诺夫就想，这样可不行，老龟缩在这个城堡当中啊，他没吃的呀。于是他就决定，不行，还得到这个松花江沿线去抢夺，那儿的人他富裕呀，他吃的是油，喝的是酒，穿的是绸。不但如此啊，他们手上还有这个火狐、银狐，还有紫貂的皮。斯捷潘诺夫啊是个果断的人，想到这之后啊，立刻集结大军开拔。说是大军呢，但是啊，除了后勤人员和家属之外，真正的参战哥斯克呀，也就是500多人，
很快他们就到了这黑龙江上游的雅克萨，把这个废弃的城寨呀，一下子改成了一座城池，并且在黑龙江沿线建立了很多的据点，依靠着这些据点继续的抢夺袭扰中国边民。这会儿啊，有人是不是就该琢磨了，这沙俄帝国和大清国两方都不缺乏军队，那么为什么在那个时候的中俄边境战争参战人数都如此的少呢？清朝跟俄罗斯不像这个地方增兵的原因只有一个，您别着急，听我呀接着慢慢给您说。咱先把这扣啊记在这儿放一放，说完了沙俄这几年的动向啊，咱们再说说大清国。乌扎拉村一战清国惨败，2000大清军民竟然没打过200哥斯克骑兵，朝廷震怒，顺治皇帝杀了带兵的将领海瑟，杀完了就完了吗？当然不能，朝廷啊不断的向东北宁古塔方向增兵，并且提高了这个防区最高将领的军衔和官职。这里的将军由最初的阿斯哈尼哈番，这是满语，翻译成咱们的汉话啊，就是男爵的意思。他的军队级别啊是梅勒章京，一下子就提升到了子爵，满语啊叫金旗尼哈番。这级别呢是昂邦章京。没过多久，这朝廷又把盛京将军所管辖的黑龙江、松花江、乌苏里江流域，包括黑龙江上游的石勒哈河流域和库页岛在内的海中诸岛，单独的划了一个行政区。这个地区的领导人啊，官衔再次上调，叫镇守宁古塔等处将军。我给您简单的比较一下啊，您就知道这宁古塔将军的地位有多高。后来的大清国呀，在关内有八个战区，在这八个战区设了八个总督衔。这总督是什么玩意儿啊？总督啊，就是一品大员总督军务政务。这宁古塔将军呢，和这些总督们都是平级。在关外呢，清朝不设总督，只设将军职。那这将军管有了地盘可不行啊，那得有兵啊。于是啊，这朝廷就分两次，每次给这个宁古塔将军补防1580骑兵。第一次补防的时候，这宁古塔将军啊还叫宁古塔昂邦章京呢。来补防的将军是谁啊？是清车都尉明安达里。清车都尉啊率领着1500名八旗兵丁到这个呼马尔河口的时候，也就是啊黑龙江上游地区，就发现了一座城寨。这城寨里边住的是谁啊？这城寨里边啊就是刚才咱们提到那个沙俄远征军的头子哥斯克斯杰潘诺夫。这是什么时候啊？是1655年顺治11年。斯杰潘诺夫来到黑龙江沿线啊已经一年了，粮食抢了，皮毛也抢了，并且在黑龙江沿线建立了很多驻防点，这坏事啊是没少干。于是乎啊，这报应就来了。当时还是宁古塔昂邦章京的沙尔虎达，针对这群匪帮啊，就定下了一条妙计，在松花江口啊，给这帮孙子呀、啊、一通垮抽。结果这帮鸭跑了，顺着松花江啊往上游逃窜。斯杰潘诺夫啊跑到这呼马尔河口的时候啊，遇到了63名沙俄士兵。这63人从哪儿来的呀？他们是从贝加尔湖以东地区向黑龙江方向入侵的。这首领啊叫别克托夫，这别克托夫啊就跟这斯潘杰诺夫说，别再往上走了，黑龙江上我没吃的，一点粮食都没有，居民也没有什么，再往上走啊你抢都没地儿抢粮食去。于是啊，这两拨人啊一合计，就在此地建了一座城堡。这帮家伙呀还自娱自乐，给这座城堡起了个名字叫呼马尔斯克。因为想把这里建作长期的据点，所以这侵略者呀在建城方面很下功夫，这城堡建得非常坚固。这一天呀，这城里又派出20名沙俄士兵出去伐木。伐木干嘛呀？为了造船，好把他们抢夺来的东西呀往回运。这20个倒霉鬼啊正好迎面撞上了明安达里带领的八旗部队。有人说明安达里率领1500八旗兵，也有说呀是带着3000兵的，也有人说呀是带着1000兵加9000民兵。哪那么些民兵去呀？咱们在这儿不深掰扯这明安达里到底带了多少兵。总之这又是一次以多打少的战役，清军多，俄军少。这两边一动起手来啊，城里的人就听见动静了，于是啊又派出87个士兵出城接应，结果又被包了饺子。清军统帅明安达里一看啊出战告捷呀，于是就下令围城开始攻城。总之这清军的战略呢就是
攻不下来也围死你，也围也打，是也打也围。这城啊，从3月24日就围到了4月5日了。4月5日的最后一次攻城啊，持续了1天1夜，攻不下来就用大炮轰，15门大炮往城里齐射，这一打呀就是半宿。那么这10多天过去了，这城里的人怎么样了呢？嘿，这城里的哥萨克兵啊，惨了去了。这清军攻城没几天啊，这炮火就点燃了粮库，火是救灭了，粮食也没剩下什么。所以说呀，城里的士兵这些日子是忍饥挨饿，到了这会儿啊，已然接近弹尽粮绝了。我把这话放这儿，要是换作一般的俄国贵族统帅啊，早就投降了。可是您别忘了，这头子斯捷潘诺夫啊，他可是个浑横的哥萨克呀，不投降，哎，我就是不投降。其实这会儿城外的清军啊，粮食准备也不足。您别忘了，这明安达里他并不是专程过来清剿这帮匪徒的，他是路过此地，他能带多少粮食啊？于是城外的清军就在弓箭上板上劝降书，往城里射。开始啊，用的是汉字、满文、蒙古文。可是箭射进去呀，没动静，没回音。后来一想啊，不对，里边啊是俄国人，干脆呀用俄文、波兰文试试。这箭射出去之后啊，还是没回音。我想啊，这会儿肯定有人得说，你瞧瞧人家的战士多坚定。其实啊，您想错了，城里这帮子人呢，他十顶十，十个心的是文盲。您别说这汉满蒙文了，俄国和波兰的文字啊，他们也看不懂，你还拿纸写信穿在箭上往里射，我估计啊，射进去那些纸啊，保不齐啊都让他们吞了充饥了。到最后啊，我估计里边啊，除了这个头目之外，所有的士兵就想，你们怎么就不能给个台阶劝降一下呢？这清军也不知道城内的情况啊，认为敌军如此抵抗啊，肯定是城内粮食装备充足，不但有决心呢，而且有信心。所以最后清军啊，没有粮食只能撤退。本来可以打胜，能够擒获敌军主帅斯捷潘诺夫的一场呼马尔堡之战，就这样啊不了了之了。清军虽然击毙了100多哥萨克骑兵，但是这场战斗啊也不能算是胜利，因为啊这呼马尔堡始终没能攻下。听到这儿您就该明白了吧，俄军和清军不往这个地区大规模派兵的原因只有一个，这个地区没粮食，养活不了那么多兵。当年的海瑟呀，手上只有600清军，明安达里呢带领的也就是1500人。后来有学者估算，清朝政府在这里每养一名士兵，就得有10个人为这一名士兵做后援补给。要是往这儿运1斤的口粮啊，就得准备15斤的粮食。为什么呀？因为路上运粮食的人也得吃饭啊。在当年的松花江沿线，所有的战争规模小，参战人数少，这个事儿您基本听明白了吧？今天呀，咱们就到这儿。明天呀，我是热定给您讲当年的那场大胜仗——松花江口之战。天不早了，您各位早歇着，拜拜。